哭屁是怎么回事儿？首先感谢大家啊，感谢所有那些提前告诉我跟我讲这一集要专门去找蓝光版本看的小伙伴们啊，资源呢我找到了，确实是蓝光版本的，不过没有找到带中文字幕的，所以我实在是没办法了，我只能先把它放到那个 AI 里，让 AI 先去翻译一下，希望不要翻译的太离谱啊。然后剪片子的时候，我估计我会再重新找一个带中文字幕的资源给它重合上吧。行吧，那咱们废话不多说了，直接开始吧。What the fuck? Here we go. ユージ、お前は強いから人を助けろ。这一上来没有前言，没有后语，搞这么一个和他爷爷的回忆，这是要干什么？腹黑，就跟宝可梦一样，获得10种之后会怎么样？集齐了之后能召唤神龙吗？他能不能去死啊？啊？他在说什么？他要召唤出什么东西来？哇！僕と同じ陸眼持ちの無加減呪術使いめぐみと同じ特殊の影棒術。就是说，他召唤出来的这个东西能够干掉一个有6眼的、会无下限的另外一个5条悟。这是他一直以来就要开大的时候要用的那个手势。对，对，所以这是他真正的大。确实啊，确实啊。虽然这个李梅也好有问题，但是现在不是管这个李梅的时候。操，他要召唤出一个什么东西来？他不会就是为了对付这个二椅子把这个东西给召唤出来了吧？摩须罗，我怎么感觉这是典型的开大清小兵啊？啊！不，这他不可能死，但是你肯定是死了。重面春探。哦，怪不得他不死，但是他现在已经没有花纹了，就说明他把所有的命都用完了。为什么要救他？为什么？哦，你安全了，而且好安全，好安全。哦，单挑，妈耶，这打起来没完没了啊！涩谷事变整个就是一个大乱斗，这牛鬼蛇神全都跑出来了。腹黑的大也看见了，面瘫也出来了，然后现在是这个玩意儿，什么摩须罗要和这个面瘫单挑。哦，爆米花，那肯定是咸的。吼吼吼吼！哈哈哈哈哈哈！哇，完了，又开始拆楼了。
这式神不会说话的，没有一句台词，就只知道打。哦，头被切掉了都没事儿，他会不会比火山头还厉害？还有普通人活着？哇！那说明打中的都没有什么实际用，就实际效果。哦，为什么流哈喇子了？完了完了，这个画风已经开始模糊了。哇！哦！我操，这是真正的神仙打架啊！太夸张了！哦，为什么面瘫的招式对这个魔须罗没有用？我操，不行，这已经眼花缭乱了，已经。这双方到底在拼什么？在拼体术吗？在拼互相的技能？在拼再生能力？我操！我感觉自己看的已经不是咒术回战了，这完全是另外一个维度、另外一个层级、另外一个水平的战斗，这不是咒术回战应该有的战斗。这辈子都不敢去涩谷了，不行，这个地方太危险了，这完全给我看出心理阴影来了，太花里胡哨了。这要打到什么时候？我操，这个画风！毁天灭地的战斗，而且你根本就看不出来这俩人打到现在为止到底是谁比较厉害一些。能够适应所有，我的妈耶！能够打赢当时的我，是说手指头还很少的我吗？哦，他的领域叫什么？伏魔玉厨子。厨子他要干什么？他要做菜。什么意思？好，就是说他很屌，很牛逼。这些人全都得死，是吗？谈笑间，强弩灰飞烟灭。这个时候有讯号有什么用啊？我世界末日了。无止境的发动一波又一波。哦，也就是说，实际上这个伏魔玉厨子就是一个新的技能，然后让这个魔须罗趁他没适应之前就把他干掉，是这个逻辑。在领域之内，目力所及的一切事物，就应该是一切都不会消失掉，因为是无止境的斩击嘛。最后应该是连沫都不剩了。
他为什么又把？这不是他干掉火山头的那招吗？这不又是另一个核爆现场啊？一瞬间就换回来了，他是怎么不对劲儿啊？他怎么还不行？我要疯掉了！他怎么还活着？对吗？那刚才虎杖的那个脸是什么意思啊？是面瘫把他送过来的。Yes。他好坏啊！我的妈耶！哦，刚才那是一个插叙。我操，全他妈想起来了。这个OP是怎么回事儿？这个 OP 是怎么回事儿？我现在浑身难受，我现在浑身鸡皮疙瘩，我现在浑身发冷。啊？这是什么画风？涩谷事变结束了吗？谁？这一集屌爆了啊，没什么可多说的。我其实现在最好奇的一个问题是 BD 版和 TV 版究竟有什么不一样的地方，做了什么样的改动。当初如果你是看的首播的 TV 版的话，看完之后是不是也和我现在一样，就是看完 BD 版的这一集是同样的一个状态？你如果想要 review 这一集的话，完全绕不开这场战斗啊，面瘫对摩须罗这场战斗，我觉得就是完全重新颠覆，或者说是完全重新定义了《咒术回战》当中的这个战斗。之前我们看到的最高等级、最高水平的战斗，无非就是五条悟打火山头，或者说是前两集当中的这个面瘫打火山头，或者说是五条悟之前参与过的其他的那些战斗。但是所有的那些战斗吧，它都有一个最大的问题，就是实力上是一方完全碾压另一方的，所以根本就不是势均力敌的对手，根本就说白话就是根本就没打起来，打不起来。但是这一集当中的面瘫和这个弑神摩须罗是真真正正打起来了。面瘫最后虽然说战胜了摩须罗，消灭了他，这个结果并不出人意料，但是战胜的方式和战斗的过程是和之前所有的战斗完完全全不一样的，体现出来了完全不一样的层次、水平和等级。从画风上来判断的话，就是整场战斗给我一种就是打得很抽象的感觉，画风是那种近乎于模糊，然后基本上比例都是失调的，出拳的时候看不到拳，跑步的时候看不到腿，就是这种感觉啊。这种刻意而为之的画风，我个人的理解就是完全是为了凸显出一种运动速度极快，然后力量极大的这么一种效果。但是整个的动作、整个的动态是极其连贯流畅的，再配合上各种毁天灭地的场景，什么大楼倒塌呀，什么天降陨石啊，通过画风的改变，通过侧面的效果的配合，把这场战斗这个威力和逼格就直接拉满。和这场战斗相比，
那之前的战斗就是小孩玩泥巴，然后这场就是毁天灭地的世界末日。然后呢，就是我一定要聊一聊这一集最后出现的那个 OP。我不知道你们当时看到这一幕，听到这个 OP 响起来的时候是什么感受啊？真的，我没骗大家。当时这个 OP 一起，我浑身从头到脚至少25000个鸡皮疙瘩，随便抖一抖就能抖一地鸡皮疙瘩的那种感觉。然后我这儿就直接就高潮了。首先就是它太出乎意料了，它是一个 OP 啊，你每看一集的时候，你都会觉得哦，这一集的 OP 是出现在这一集最开始的地方的 OP 嘛 ，opening 嘛。如果说这一集没有 OP 的话，那就不会有了嘛，因为设计的问题，因为时长的问题，然后他就这一集就不放 OP 了嘛。这就是你的一个惯性思维，你绝对不会想到有哪一集会在这一集结束的时候放一个 OP。其次就是这个 OP 的质量就不多说了，就是那个音乐最开始一起来的时候，那个点儿，那个节奏一起来的时候，直接就把你拽进去了。这首歌你单拎出来本身就是那种神级歌曲啊。最后就是在历经了整整一集的，就是这种水平，然后这种狂乱程度的战斗，最后虎杖回归，看到了眼前的这一幕世界末日的景象。先是他的大脑当中闪过了之前发生的所有的画面，他回忆起来了。其次是他的内心承受不住这样的打击和压力，跪倒在地，然后腹内开始翻涌，产生了这种生理性的不适，开始狂吐不止。注意这一段是没有台词，没有任何 BGM， 没有任何音效的，你只能听到他呕吐的那个声音。然后就是虎杖跪在地上，跟自己说去死，让自己去死。这个时候突然之间，这个 OP 出来了。我就问你啊，当初你看到这儿的时候，你难道没有颅内高潮吗？如果你没高潮的话，那只能有2种可能：一就是你根本就没看进去；二就是你不太行。总结一下啊，第2季的第17集，这一集是我觉得涩谷事变这个篇章到目前为止最棒的一集，没有之一。而这一集当中最后响起 OP 的那个片段，在我心目当中是我看过的所有动漫啊，所有动漫全都加在一起，可以在我心目当中留下一个封神的位置。如果让我去用封神2个字来形容某一个片段或者是某一个动漫某一集的话，我的要求是非常非常高的，真的不是随随便便的就能让我说出封神2个字的。但是这一集最后虎杖回归的那一段，再加上这个 OP， 毫无疑问啊，封神。行吧，那关于这一集呢，我想说的基本上就是这些啊。最后还是非常非常感谢大家的收看、点赞、关注和评论，咱们下个视频再见吧。